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德宝动态设计。今天是2024年8月12星期一。好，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在 C4D 中怎么实现这种导数啊，不是我们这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这样子的正数啊，我们这个时候是导数啊，我们这个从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这样子的正的这样子去操作啊，我相信大家都会。那么从这样子去一个整个时间线这么去做一个导数啊，它的这个方法是怎么样的啊？这个好像也没有什么相对一些较强，我这个是当时我自己不知道怎么捣鼓出来的，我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下。好，我们这里有个时间节点，对吧？时间，这个时间是根据我们这个项目的这个时间啊，注意看，我这个是25帧，对吧？我这里总共是350，那么就是它总共就是14。因为你100帧就是4秒嘛，对吧？那么350帧它就是14秒、12，它都是根据我们这个你的帧数来的啊。首先要注意这个点，它是跟你这个时间是跟你这个项目设置 Ctrl+D 项目设置里面的帧率有关的，所以这个时间节点，然后它这个终点，对吧？终点它是350，然后我们这里必须要用一个绝对啊，不然的话你不用这个绝对的话。按住Ctrl键复制一个，我们把这个时间给过来这里。注意看啊，你不用这个绝对节点，它这个得到的这个结果，它是一个还有小数点的啊，它后面还有小数点。注意啊，它这里没有实时的这样子去更新，你这里需要在这个计算里面计算，然后把这个动画刷新打开，这个时候它这里就会实时的这里刷新，对吧？不然的话，你这个计算这里动画刷新，它这里不刷新的，在这里计算动画刷新。它这里就会实时刷新这个数字。好，我们这个时候能看到，你这个不用这个绝对，它出来的这个数字它是带有小数点的啊。如果是你需要小数点，那你就用这个小数点。这里使用绝对，绝对里面使用整数，对吧？它返回的这个结果到这里就是5啊。这里终点也是一样的啊，我们使用一个绝对，这个节点类型是整数，然后我们使用一个数学。我们把这个类型是实数，我们使用这个功能是相减，然后把这两个数进行一个相减，然后但是你输出呢，注意看啊，你这里相减之后它是一个负数啊，然后我们使用一个相反数节点，类型是这个实数，然后它得到它就是正数，对吧？我们这里都有个结果节点，我们可以看。好，这个就是我今天想跟大家分享的这么一个技术啊，就是怎么在 C4D 里面进行一个这个导数的这个操作。好，我这里再重新把这个步骤再给大家演示一下。好，我们新建一个空白的工程。好，我们使用一个文本，我们把这个对齐改为居中对齐。首先刚才说的啊 ，Ctrl+D 项目设置啊，默认30，你如果不改就不改了啊，我们就默认按照30的来。Espresso 啊，就是节点标签，你可以在这里2023开始，它这里可以搜索 Shift+C。Espresso Espresso， 我们双击它啊。这个时候我们来到这个 Espresso 的这个编辑器这里，选中这个文本样条，拖拽进来，我只需要一个，删掉。然后我们选择文本样条里面的这个文本样条输入啊，它这里有个输入端，它这里一个，我们选中这个参数，把它放到这里蓝色这里，看到里面有一个指标，我们把它放进来啊。这个时候这个就可以作为一个输入端。进行一个输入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文本的这个字体可以改一改啊，默认它是一个微软的一个雅黑啊，你这里可以改你这个字体啊。好，例如现在改成这个，我们把这个工作平面不要，把这个世界轴心也不要，把这个线段这里改一改颜色，这个显示的显眼一点，例如这个紫色骚气一点，对吧？一个紫色。你甚至这个时候可以对它按住这个文本，按住 Alt 键，对它进行一个挤压，可以改一改它的挤压的这个厚度。它是 Z9啊，例如是50。我们接着使用这个节点哈，这里用这个搜索啊，我们这里因为你知道那些节点是什么，你就直接在这里搜索。注意时间，我们这个时候在这个编辑面板里面搜索出了这个时间，对吧？这里有个时间。你也可以在这里面板啊 Espresso 面板这里面直接右键新建节点，在 Espresso 常规里面它这里就有这个时间，你也可以在这里搜索啊。默认它这里输出是一个时间，它这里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属性啊，
什么终点，对吧？我们需要时间跟终点，我们需要这2个参数。而我们这个时候需要一个结果，就是知道我们当前结果状态。我们使用一个结果，也是在常规里面，右键常规结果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时间得到的这个结果，默认它因为我们是时间在0嘛，它这里因为我们是30帧每秒，我们去到30，这个时候是1，对吧？但是我们想要的是一个整数，是吧？我们先把这个时间连到文本样条上面，这个时候它就不是一个整数啊，它会有一个小数点的，它是在计算里面绝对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时间连进来，输出到这个文本绝对里面，我们要使用这个整数啊，是要一个整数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它是到30它才会跳，每隔30它总共就是90，那么就是3嘛。好，我们改成200，那么它就是6嘛，对吧？它这个就是6， 0到6， 0 1 2 3 4 5 6。复制一个，按住 Ctrl 选中这个节点绝对，按住 Ctrl 键下拉，然后我们把终点放过来，我这个时候把它连过来，那么它这个时候是倒数，对吧？我们也再复制一个，它这里不会跟我们这个时间一样对它进行一个持续的这个变化，因为它终点就是一个固定的，它就是在这个200就是6秒这个是不会变的，这个一样的我们这个一样也要对它进行一个整数，终点也需要一个整数。我们使用这个数学节点，它是在计算里面新建结果 Espresso 计算，它这有个数学。好，我们先把这个时间先把它放进来，所以我们是要相减它是一个整数。我们再用一个结果给它看一下，这个它得到的是什么，对吧？它现在是一个-1，它这里现在是一个负数，那我们需要的不是负数，我们是一个正数，对吧？那我们就需要一个节点叫做相反数，相反数也是在计算里面，它这有一个相反数，数学减这个节点，我们连接到这个相反数这里，我们把它输出到这个文本样条。好，这个时候它就是一个正数。那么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得到了这个倒数的这么一个动画。这个就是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，怎么在 C4D 里面使用这个 Espresso 进行一个倒数的这么一个操作。好，这里是德宝动态设计，感谢你的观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